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3年的5月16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93篇，申命记第5章22到33节，彼得前书第3章8到12节。今天的经文的主题是为义受苦。为义受苦，或是说为义受逼迫，有不同角度的了解。那一般我们都会认定基督徒是因为信仰而受到逼迫。那这样子的时候，就如同保罗在见证复活的基督的时候，他就被捕啦，就被押解到罗马，然后就因此呢就死在了罗马。就如同司提反为了福音的缘故，他被犹太人陷害诬告，并且在众人的面前殉道。他们就如同耶稣基督为了福音的缘故而被钉在十字架上受到逼迫一样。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来思想，就是如同彼得他们4个人受呼召的情况一样，他们为了领受呼召而舍弃了一切来跟随主，又如同那个税吏一样，他受呼召跟随耶稣基督，舍弃了一切。彼得前书第3章第8到12节，彼得这样说道：他说，总括而说，你们都要同心，你们要互相同情，如同手足，以仁爱谦让相待，不要以恶报恶，不要以辱骂还辱骂，相反的，要以祝福来回报。因为上帝呼召你们的目的是要赐福给你们。正像圣经所说的，谁要享受人生的乐趣，希望过好日子，就得禁止舌头说坏话，禁止嘴唇撒谎。他应该避恶行善，一心追求和平。因为主看顾义人，垂听他们的祷告，但他要向作恶的人变脸。清楚地说，既然成为了一个领受上帝的救恩，就必须要有生命的改变，要将过去的生命品质必须要有这种被改变的现象。彼得说，应该要避开恶行，并且追求行善，也要禁止舌头说坏话，禁止撒谎。为什么要如此？圣经告诉我们，因为上帝看顾义人，垂听他们的祷告。基督徒是因为相信而被上帝称义的人。因此我们说，为义受逼迫，就是使人的生命的品质得到改变，至少就是要能够被接受改变了。彼得所说的话是从诗篇34篇的经文来的。34篇第15节到16节的经文说，上主看顾义人，垂听他们的呼求，但是他敌对作恶的人，他们一死就被人遗忘，
一人呼求上主，他就垂听，他们脱离一切患难。上主亲近灰心丧志的人，他拯救心灵被压碎的人。成为义人其实是非常重要的，是基督信仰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基础。基本上犹太教耶稣的门徒他们的看法是一致的，似乎有一些不同于保罗。这个部分呢，这些人比较强调行为，更正确的说，他们认为基督徒生命的必须要被改变，必须要有好的行为来见证，但是不能过分强调。保罗的主张似乎是强调那个因信称义，不是因行为称义，这是正确的。但是如果我们就这样认为保罗不重视基督徒的行为改变，那么我们就大错特错了。基督徒的生命改变其实是蒙恩得救以后非常重要的一个见证。保罗在腓立比书第1章12节到14节这样说道：弟兄姐妹们，我要你们知道，我的遭遇反而帮助了福音的进展。结果，王公警卫队全体和在这里所有其他的人都知道我是因着基督的缘故受囚禁的。我坐牢却使多半的信徒对主更有信心，更加的勇敢，毫无畏惧地传讲上帝的讯息。保罗又在腓立比书第2章14节到18节这样说道：你们无论做什么事，都不要埋怨或争论，好使你们在这腐败弯曲的世代当中纯洁无瑕，做上帝没有缺点的女儿。你们要在世人当中发光，像星星照耀天空，坚守生命的道。你们这样做的话，在基督再来的日子就有所夸口了，因为这可以证明我们一切的辛劳不是徒劳无功的。即使我们必须以自己的血作为奠祭，交在你们用信心献给上帝的祭品上，我也喜乐，而且要跟你们大家分享我的喜乐。同样的，你们要喜乐，也让我分享你们的喜乐。这是为义受逼迫的真义。强调基督徒得救恩之后，生命就必须被改变的一个很重要的信仰。要见证自己是属于基督的，甚至愿意学习圣经腓立比书第2章第5到第11节所描述，说要以基督的心为心，要愿意谦卑顺服，甚至要为主而受逼迫。摩西在申命记第5章28节到33节的经文这样子说：上主听见这话，就对我说：我已经听见了这些人所说的话，他们说的对。我是多么希望他们常存这样的心，始终敬畏我，遵行我的法律，好使他们和他们的子孙事事顺利。你要告诉他们，叫他们回自己的帐里去，但是你要留在我这里。
我要把一切的法律诫命都托付给你，你要教导他们，好让他们在我要赐给他们的土地上切实的遵行。以色列人啊，你们必须遵行上主你们上帝的一切的命令，不可以忽略任何一条，要全部的遵行，这样你们就会存活，事事顺利，并且长久住在你们将要占领的土地之上。遵行上帝的旨意，就是顺服，就是决志要为上帝的义而受逼迫，愿意降服于上帝的诫命。诗篇93篇，上主掌权，他以威严为衣，上主以能力为腰带，大地坚立，不能动摇。上主啊，你的宝座自古坚立，从亘古你就存在。上主啊，深渊发出声音，洪流冲击怒吼。上主在高天统治，压倒了洪水的吼叫，胜过了海洋的浪涛。上主啊，你的法则永恒，你的殿宇神圣，世事无穷。恳求上帝帮助我们成为一位信心坚定的基督徒，让我们愿意顺服上帝的旨意为义的标准，忍受一切的苦难。感谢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